这边走，右边进来的右边这边就是有一个厅，厅里面呢的右边就是专门的中国的展品的厅，中国的古董展品的厅。所以说我们今天就专门来这个厅，因为时间也不多，只有三个小时嘛。Thank you.
感觉，你看它的脚趾，你看看。这是一个11世纪的一个山蚕。大家看一下，它只是不能用手去摸，它没有加防腐罩的，就是讲你可以很近距离的看这些山蚕。大家看一下。你看它脚趾，你看一下。你看它拍出来的这些。你看看它脚趾的形状。这个茎很大的，有一米多高的。大家看一下。你只要不去触碰它、触摸它，你怎么拍都可以，不能加闪光灯。所以说，这个在这种博物馆里面看，你可以是看得很清楚。大家看一下，啊，很端庄的一只象。所以说，看博物馆看多了呢，你就会对这种美，你会有一种认同，就不会很牵强附会。看一下它的神态啊，这个能像的这个神态是最不容易被捕捉到的。这边就是各式各样的这些菩萨像，你看它这个是木头，你看它这个是木头的，你看保存到现在，这是元代或者明代，它这个14到15世纪的。这是一个香炉，它把它给盖。是啊，一个香炉，你看是木头的，问题是几百年了到现在。看见了那个象牙了吗？它都已经有裂了。我们说的象，你看，它各种各样的裂了。象牙就不一样。看它脸的神态。这旁边这个是一个玉的，1000玉雕的。它后面就是。天了宝石。绿松石，你看这好多绿松石，这就黄金呐、啊！你说这黄金是金、大家看看，这是我们的就是古代说的料齿，其实就是我们现在的锅。你看，特别是这一句，你是会大概率的认为，我也是大概率的认为它是现在新的一种工艺，但是它不是，它
是属于清代的，所以说，在我们现在来说做玻璃做料钱花很简单，但当时的话是很难的，所以下面这种因为已经加了玻璃罩嘛，所以说有一些细节，看尽可能给它，不一定能给。